所以接下来看一下台风路径图。好，这颗沙德尔台风呢，目前还是中台等级，那它的路径是会在关岛一带附近增强，可能目前啦估计可能会到强台下线。好，趋势这个看起来哦，在星期三的前后就会来到日本琉球群岛附近的海域，所以呢，如果要前往日本冲绳玩的话，要特别留意了。而台风来到琉球群岛附近的时候，风场环境转差，受到垂直风切的影响，台风基本上会减弱，行进的速度也会变慢。那么在通过琉球群岛之后，路径就开始有明显的分歧了。到时候如果高压牺牲，就会把台风推得比较接近台湾，那么通过台湾附近的机会就变高。但是如果高压减弱东退的话，台风就会在东海北转，那距离上来说就会比较趋向日本、南韩。好，但是还是要提醒，目前各国路径还有各模式 AI 模式的看法持续有分歧，所以对台湾的影响还要再多几天来观察。估计如果靠近台湾的时间，大概最近的话就是礼拜5前后了。好，所以目前还有大概1个礼拜的左右可以做好准备。暂时对台湾是没有直接影响的，大家也不必太过紧张。